子咳嗽怎么办？今天带你们来做盐烤橘子。我们要准备的材料：橘子、盐巴、气炸锅。这是什么样的橘子啊？这个是台湾的无籽桶柑。那我们第一步要做什么呢？先拿盐巴把橘子洗干净，咬在我的手上，这样子吗？马杀鸡。接下来就是考验刀工的时候，现在要把橘子开个顶。把它稍微再撑开一点点，倒盐巴，抹在外圈，弄一点点在里面，再来一些，把它们盖盖子，送入冻房，设定200度，然后15分钟，等。橘子好了，我们来看看。哦，怎么长这样？我有翻车吗？没事，橘子本来不用煮也可以吃嘛。这样子，我们的烤橘子就完成啦。它在冒烟呢，试试看，好烫的感觉哦，好烫，火烫，好烫！你们不要吃到大口啦。不知道为什么这个烤橘子吃起来有一种烤地瓜的感觉。我们去分给其他人吃吃看。盐烤橘子，还有盐烤橘子，不错。要不要试试看？好，谢谢。如何？还不错。还不错。问说怎么了？关注我。关注我。烤橘子的重点就是记得连着皮一起烤，这样子才会有止咳跟舒缓感冒的效果哦。快分享给你朋友，叫他做给你吃。